像仙境一样。确实太美了。咱们两个方案去哪个方案？可以，咱们往大牧场走，走不了的话，咱不就找地方休息吗？雨一直下得不停，我们只好放弃了今天测试车辆的计划，前往下一站大牧场，等待天气好转，继续测试。这个就是要塌陷的，让他告诉你。不是他是提示你要再生是吧？对。那应该没事能跑，他可以一边跑一边再生。我看一下，如果能在这里再生的话，最好了。什么叫再生啊？给大家讲一下。它这个颗粒捕捉器液位不是，可能颗粒捕捉器那个有点灰尘堵，它要烧一下子，把那个对小颗粒给烧掉，然后排出去。明白了，那在这儿烧吗？好的。还是不能加便宜的柴油，这一箱油没跑完呢，颗粒捕捉器需要再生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它这个可能柴油这个油质不好哈，然后排放的这些可能达不到标准，就把这个东西要堵，然后现在就需要这个颗粒捕捉器发热，把这些东西烧掉，然后再排出去。明白了，就是得往前翻两级，看看到底加了什么柴油了。对，是这样的。是因为这个我们这2天一直是低速行驶，低速行驶可能就造成了有一些可能发动机颗粒捕捉器有一些积碳。正常来说，我们平常在高速的时候啊，在松油门，在高速行驶松油门的时候，它发动机就会自动再生。但是因为我们现在还要跑很远的这种山路，也是比较低的速度行驶，所以我们现在就需要驻车在这边再生。再生那跟这油到底有没有关系？你认为？应该问题是没有什么关系的，应该是没有什么关系的。好的，我感觉啊。好的。报警，那这个车子那就我自己提了，以后就当这个工作车用了。大雾了啊，我们又上到云顶了，回去跟维扬会合。我们现在这个整个全都是高山草甸啊，非常非常之美，就是下雾了啊，下雾了，落石还特别多。我们现在回去，跟他会合。能看见了吗？能见度10米15米。能见度15米。进入保定市。魏阳，你那是大雾能见度能看多少啊？也就10米，你慢点吧。看到它了。上面上去了个小车。上多远？上一小车呀？离你小车离你多远啊？我在这边上停着，你记不记得你再往上走的时候有一个90度的上坡的拐弯？你就说小车超了你多久吧？看着你了，看着你就行。哎呦，漂亮啊！看没有？这都看不见啊！啊！我就是想扎这树里。停这儿了。选的一样。我就想扎这树里。上面怎么样？上面没这儿好，这儿最好。对，这里感觉扎进去绝美了。明天吧，明天咱们今天下去吧。为什么？因为都没通报，到时候以为咱们丢了呢。是吧？咱这用这9公里到这儿，咱下去，明天一晴天就上来，不晴天在底下待着，什么时候晴天什么上来。这儿是绝美，那边高原草甸，哇，美迷糊了，知道吗？这上面吗？美迷糊了，迷糊了，我也没看着啊，我。真的美迷糊了。怎么样？你说我说这方案？可以，但咱们下去停哪呢？就停那村门口嘛，咱那村门口吃饭休息嘛。可以。行不行？一共就8公里，咱到村口又有信号，又安静。这儿你对吧？明天天一好，啪，咱就上来，路咱又熟了，从那边直接能出去，咱都不从这回来了，原道不回，咱就回来了。这边能下去能出去是吧？我刚才我们去去的那边去了都。行。野狗追我们，开40，野狗都不放过我们，你知道吗？追我们得追我们500-600米。走吧，有点冷。走吧。山顶温度太低了。慢点啊。像仙境吗？你倒一点，打个灯。明天咱们从这里进去，你说得美得一塌糊涂，是吧？里面是吧？啊，是不是给它像仙境一样？确实太美了，你看这，尤其是一束光啊，打在这荒野归航上，起来，看我把这光打到荒野归航上，看我们这荒野归航这主题符不符合？维昂，你看这条路像不像那个寂静岭？我现在觉得像那个
迷雾岭是吧？看，啊，这一种，刚才出发一定要慢点啊。我们刚才离你没多远，你这已经快到顶了，所以咱能超上，知道吧？在下面的时候真是一点超不到啊！我刚才就喊你好多次都超不到。我也是喊你好久，喊了一路。啊，T哥，哎呦，这还有几个奶牛看咱们，看那奶牛看我们。保持车速啊，带一点密度，这会儿拍特别漂亮，知道吗？是吧？还有我呢吗？哇，这个太帅了，这镜头。 3, 2, 1。